悠长，像声音呀。若微光，滴出晶莹茶。烛为影，残是明光，流尘尽虚妄，梦发为白香，千山。小释放明光图印章，为昭彰天道明光。覆天地筑路，殊途一场，寂寞生命无量。黄泉孤竹悲愿隐藏，与我血焰发光。乾坤重合，天虚如掌，之光万语的阴阳。大侠，点个追番吗？你是否还在为抢不到新款无人机而彻夜难眠？别怕，即日起前往长安道观，用纯阳寒针散向寒针大仙许愿，即可获得限量迷盒，内含多种赠礼，更有可能开出新款无人机。快来向寒针大仙许愿吧，你就是下一个大唐锦鲤。寒针大仙，我和妻子都已经年过30，却一直没能生。我不说你也懂的，我们不知道是何原因，大仙是否可以？寒针大仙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老婆天天给他吃补药，但他身体却越来越差。我怀疑，不是，他怀疑。好吧，我承认，这个人就是我自己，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多谢大仙显灵。寒针大仙，我糟了，個女係真性格。我超大了，我是第一個，第一个开出新款无人机的幸运儿诞生了，大唐锦鲤诞生啦！哎，你们看无人机发布会了吗？大唐锦鲤诞生，寒针大仙福报新款无人机，寒针大仙000，大唐锦鲤再诞生。人此把末位2夫妻参拜寒针大仙，学突飞猛进，排名直升第4榜首。他俩在房间里练功啊，我就听到咻嘣的一声，整个屋子都被他推平了。寒针大仙显灵了。真的假的？这不是霞湖堂长老吗？是您的相声游戏的忠实粉丝啊！这天图食物真是干净又卫生嘛！哎，你要走啊！哎，让！今天往这接了苏一之的跑腿单，要吵起来了！放下了，哥们，我先走了。统领，传信连如数收回。
统领难道不好奇，如此巨大的毒人，我们是如何将其运抵长安城中的吗？长安城门看守严格，绝不可能放毒人进城。莫非你们潜藏在城中炼制毒人？我们正是从城门运送而来，这也是我要告诉你的法子。统领只需铸造一尊神像，再昭告天下，只要献上纯阳寒针伞，神像便会显灵，有求必应。哼，你当长安城百姓会轻信你这鬼神之词？李统领，胡连王已经在你的掌控中，想必您早就有办法了。你一时之间，如何能铸出神像？这神像又该如何显灵？神像早已在统领手中，想必你已知晓，这神像是可以被操控的。教主，真的有效！还好我早有准备。看来我猜的不错，乌蒙贵果然是以骨笛来操纵毒人。教主，操控毒人之术已是我教剑术，你又为何？我早就觉得，总有一天教主会黑化成邪恶大反派。曲教主，我有一个办法，或许能够收回流通在江湖各处的纯阳寒针伞。寒针大仙，你怕是想了好久才想出来的吧？统领当真要这么做？这穿心莲的功效诡异，一旦出了什么闪失，可能铸成大错。统领，这种江湖套路，应该不会是你自己想出来的吧？穿心莲若不及时收回，这长安城内的百姓恐怕有朝一日都将变成毒人。你尽力而为，此事责任我来承担。骨笛能对毒人有控制效果，莫非乌蒙贵正是用蛊虫来操纵毒人？教主，按此情形来看，乌蒙贵应该已经掌握了基本的操纵方式。阿耀朵，你还记得乌蒙贵叛逃时掠走的我教圣物吗？当然记得，火凤阎王笛一根，五仙法杖一把，诗典一本，凤凰骨4只，圣护兽1只，毒液原浆200斤。阿耀朵，你对这凤凰骨有多少了解？教主，你确定想知道凤凰骨的故事？我完全之战后，轩辕皇帝大败炎帝，一统华夏。然而蚩尤不领帝命，发动叛乱，于是皇帝乃征师诸侯，与蚩尤战于涿鹿之野。蚩尤兽身人羽，铜头铁额，部族虽不如皇帝示众，但气人竟可操控百兽。然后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你能不能讲重点？1000年之后，世人传说，蚩尤之所以能操控百兽，是因为一种蛊虫。初代武圣教主开始苦心研制蛊虫之术，他穿越4季，苦寻多年，一直无法找到炼成上古蛊虫之法。雨季的苗疆空气阴凉，仙教主正在寻找一种精灵般的材料。然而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他得到了来自自然的馈赠。竹林下，仙教主找到的是一颗竹笋。最高端的材料往往只需要采取最朴素的炼制方式，取新鲜的竹笋切薄片，下汆油，加上各类蛊虫，小火慢炖，3日3夜后，仙教主成功炼出一只色泽姹紫的凤凰骨。令人神往的气息扑鼻而来。先辈教主终其一生只炼制出了5只凤凰骨，为抵抗外敌入侵苗疆时曾使用过1次。它虽然能短时间让人功力大增，但过后万古噬心之后果，连先辈教主都无法抵抗。蛊虫会伴随宿主强大，也会因为宿主的死亡而死亡。
凤凰蛊一旦种下，则再无他法解除。我明白了，但是凤凰蛊跟你开始讲的蚩尤有个屁的关系啊！我得铺垫一下武圣教的历史底蕴呐。教主，您看别的门派动不动就什么玉皇大帝呀、释迦牟尼呀，咱们没个大 IP 镇不住场啊！穿心莲能让毒人不死不灭，若是毒人再被种下了凤凰蛊，教主你这个思路很有创意呀！这样毒人岂不是就天下无敌了？乌龙龟当真把4个凤凰蛊全部盗走了？我都统计好几遍了，绝对没错，守我守不住，统计还是很准的。事情远比想象的严重，我得让沈剑心知道此事。毒人的状况和此前设想的完全不同。教主，凤凰蛊这事你知我知，记得把锅甩出去，不要涉及武圣教啊！如果穿心莲设计皇朝根基，那壁画上为何画着沈剑心？这到底在预示着什么？难道沈剑心？妈耶！您可能对骏马感兴趣，1匹骏马激情迸发10匹马力，巅峰人生为您领航，限时优惠。李统领什么雅兴？这互联网的自动推送真的烦啊，动不动跳出这些消费陷阱的东西。现身前能不能先给个暗号，咳嗽一声也行啊？我的身份和九叔交代我做的事，我连呼吸都不敢太重。说正事吧。按数量统计，江湖中的穿心莲已被回收殆尽。李统领这出金身神像手段精奇，但相信已经有人跟你汇报过，洛阳洛道区域军粮马草无人上缴，农户不再耕作，而就在此节点，穿心莲的踪迹在洛阳暗处涌动。如今江湖各大掌门固守门派，态势岌岌可危，我一时也找不出上家人选。统领心中应该已有人选了。我要能用得了他，何必在这里自寻烦恼？哼，统领，互联网上沈剑心的传闻愈演愈烈，你既然掌控了互联网，便要知道控制舆论的分寸。他是绝世大侠，又是名义上的互联网之主，被人热议也属正常。我是在保护你，人言可畏，莫要轻视。我这次来是为九叔带个话，能够安排在沈剑心身边的人已经为你找到了。至于沈剑心，还需统领做好安排。来人啊！掌门一直在等着，想见你一面。是剑心吗？掌门，剑心呢？剑心回来了吗？回来了。剑心回来了，回来就好。掌门，说事儿吧。没什么重要的事啊，就是你呀，趁我这个老掌门还在，能陪陪就陪陪吧。掌门，奇玉姑娘还有清水岛上那些孩子都离奇失踪，我必须……哎呦，我这一把老骨头没人待见了。你这又是冷敷又是抱着热水袋，练什么冰火神功呢？你这孽头，咱们掌门说话不得用是吧？这屋到底谁说了算？屋里就你说了算，你进来这么大味儿。看来掌门肠胃很好啊。哎呦，心呐！古人云：掌门在，不远游，游必翻车。掌门，你忘了我已经散尽纯阳功力，离开师门了。你说离开便离开，你当纯阳宫是猪圈呢？你知不知道，叛离纯阳者，除了自废武功，还得跳断手筋脚筋。哎呦！
哎呦，既然你执意要去，我便不再拦你。但我约法3章：一，不准去东瀛；二，不准玩刀；三，不准开宗立派。天下皆敌，能奈我何？掌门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谢师伯。剑心啊，这个你拿着。掌门使不得，使不得！你赶孩子这个干嘛？就这外面这么危险，孩子得学点功力防身呢。不用，孩子有功力啊，大把的功力。那是他的，这是我纯阳的。不要，不能给！孩子都这么大的人了，功力多点安全。你自己攒这么多年就这一本，你得留着防老啊！哎呀，不行，拿着。不要，让我给他。不要。拿着吧，掌门给你的纯阳别册。掌门，这是纯阳至宝，我怎能……让你拿着你就拿着，别不像话啊！要跟掌门说什么？多谢掌门。剑心，你且记住，道心可散，不可失啊。你先回屋休整，下山前来清虚宫，我需让你知晓最近中原所出诡谲之事。旁白师兄，曲教主，你干嘛？我怕晚上杀可和老绑匪，上把比铁怪的结果。南方人真是一点生活经验都没有。麻剑大呀！的确出大事了。五毒教主要是冻死在纯阳宫，怕是要引发门派大战了。切，南方的是有太上老，你们这北方就叫干老，根本就不算什么。哎切！不对，扯远了。出大事了，陈剑仙！我这上古圣物凤凰果被吴猛鬼偷走了。啊，报关了吗？还有近日为祸中原的3毒人，便是凤凰谷与穿心莲结合炼制的超级毒人。这凤凰谷到底为何物？原来如此。你说凤凰谷一共留下4个，乌蒙贵炼制了3个，那另外1个在何处？莫非这就是凤？骗你的，我一个都没有。我不跟你开玩笑了。根据李统领的消息，当下洛阳秘密流通着大量穿心莲，而且洛岛地区的悬赏榜上出现了一个神秘毒人的悬赏令，这可能是最后一只凤凰谷所炼制的第4个超级毒人。也许我们当时在风华谷就该对所有毒人斩草除根，如今乌蒙贵就无法接连炼出愈发强大的毒人了。那些毒人曾经也是一个个活生生的人，他们是某个人的父母孩子，彼此的眷侣，是我教中手足弟子。还有阿亮，只要还有一丝机会，我相信毒人一定有解救的办法。沈剑仙，我明白你所背负之重，但一念之间即是修罗。你来华山为何不见阿亮同行？阿亮现在正处在紧要关头。阿亮怎么了？你还记得在互联网地宫中那大片的穿心莲花海吗？不瞒你说，我与李统领达成了协议，他提供穿心莲助我破解毒人之谜，而我则帮他破解长安大毒人的困局。在我研究穿心莲，翻阅我教秘法读经时，我发现其中竟有着类似穿心莲的记载。我尝试照着读经上的先辈之法去炼制穿心莲，没想到这竟然对阿亮产生了大不一样的影响。这么说，
阿亮有机会恢复正常。只是有些眉目，但穿心莲如此神秘，我也没有十足的把握。沈杰西，李统领代表中原各派致信于我，让我设法劝你前往洛道。如今各大门派元气大伤，希望你能帮助解决这次超级毒人的危机。但乌蒙贵之事皆因我武圣教而起，我自当追查到底。沈杰西，我只是来告诉你这些消息，何去何从，你心中自有判断。曲云不会强求。我先回苗疆，他日江湖有缘再会。千丝，再也不来这个破地方了。沈大侠此番回来，想必不会久留。你可能对李承恩感兴趣。小沈，还记得我吗？我是天策府统领李承恩，掌管10万大军。当我执行任务时，深陷真腊丛林，被歹人劫持，给此地汇款300两，待我脱困后回长安，封你做将军。御史说你是天下三智，给我解释解释。胡联网境外诈骗的，一看这地址写的是真腊国，李统领去这做事啊？不愧是天下三智，我都不知道真腊国是什么。没事，身上装一本胡联网生存手册，行走江湖多有益处。沈大侠，刚才提到的那个神秘毒人，并非只有一人。这3个毒人扮作如此样貌，显然是针对你而为之。皇帝乃征师诸侯，与蚩尤战于逐鹿之野。蚩尤瘦身人羽，铜头铁额，部族虽不如皇帝示众，但其一人竟可操控百兽。然后呢？我也不知道。竹林下，仙教主找到的是一棵竹笋。最高端的材料，往往只需要采取最朴素的炼制方式。取新鲜的竹笋切薄片，下宽油，加上各种虫小红胺。3日3夜后，仙教主成功炼出一只色泽姹紫的凤凰果。武圣教曲云见过上古圣户。啊？你在跟谁说话？此乃我教圣户，必引不杀兽。圣户失踪多年，为何会出现在此？你说他圣户？当真没错。除了有点胖。马奸大！死！沈杰西，